中国南部和东部地区连日遭暴雨袭击，导致洪水土崩，目前已经造成186个人丧命，45个人下落不明，另外有数万栋房屋被毁。洪水肆虐，安徽怀宁县已经成为一片汪洋大海，洪水淹没房屋、道路以及600多公顷的农田。受暴雨影响，被淹村庄的积水星期天又上升2米，救援人员紧急疏散超过200名居民。同样遭暴雨袭击的云南景东县被淤泥覆盖，一度造成部分路段交通阻塞，大面积断电。土崩灾害也对公共设施、车辆、民宅、商店造成不同程度的损坏。警方、消防人员和志愿者已经开始疏通水渠、清理淤泥等抢险救灾工作。从贵州、四川到湖南、湖北到上海、浙江，中国媒体报道，近期的暴雨已经造成26个省的1000多个县出现灾情，受灾人数超过3000万，5万多栋房屋倒塌。中国气象部门预计，包括安徽、江苏、湖南、湖北等部分地区，今天仍有大暴雨，降雨量高达150毫米，直到明天暴雨才将稍微减弱。